八仙斗花龙。传说有一天，八仙要到东海去游蓬莱岛，本来腾云驾雾一眨眼就可以到了，可是吕春阳偏偏别出心裁，提出要乘船过海观赏海景。他拿来铁拐李的拐杖往海里一抛，喝声变，顿时变成一艘宽敞漂亮的大龙船。八位大仙坐船观景，喝酒斗歌，好不热闹，不料因此惹出了一场麻烦来。原来龙宫里有条花翎恶龙，是龙王的第七个儿子，称为花龙太子。这天他闲得没事，在水晶宫外游荡，忽闻海面上有仙乐之声，便寻声寻去，猛见一条雕花龙船，内坐八位奇形怪状的大仙，其中有个妙龄女郎，粉脸信腮，楚楚动人。花龙太子见此仙姿，魂魄俱消，早忘了师父南极仙翁的忠告，忘了龙王母的训导，想入非非，似魔似痴地迷上了何仙姑。八仙在海上寻欢作乐，怎会想到花龙太子半路挡道，平静的海面突然掀起一个浪头，将雕花龙船打翻了。张过老眼尖，翻身爬上毛驴背，曹国舅心细，脚踏桥板浪里飘，韩湘子放下仙笛当坐骑，汉钟离打开蒲扇垫脚底，蓝采和攀住了花篮边，铁拐李失了拐杖，幸亏抱着个葫芦，只有吕春阳毫无戒备，弄了个浑身湿透。这时汉钟离慌忙检点人数，点过来点过去，只有七位大仙，男的俱在，独缺一个何仙姑。奇怪，这何仙姑到哪里去了呢？汉钟离掐指一算，大吃一惊，原来是花龙太子拦路抢亲，把何仙姑抢到龙宫里去了。这回大仙们可大动肝火了，个个咬牙切齿，杀气腾腾，直奔龙宫。花龙太子知道七仙不会善罢甘休，早在半路上伺候着。他见大仙们来势凶猛，慌忙挥舞珍珠鳌鱼旗，催动虾兵蟹将，掀起漫天大潮，向七仙掩来。汉钟离挺着大肚子，飘飘然降落潮头，轻轻扇动蒲扇，只听呜呼一声，一阵狂风把万丈高的海浪和虾兵蟹将都扇到九霄云外去了，吓得四大天王连忙关上了南天门。花龙太子见汉钟离破了他的阵势，忙把脸一抹，喝声变，海里突然窜出一条巨鲸，张开闸门似的大口来吞汉钟离。汉钟离急忙扇动蒲扇，不料那巨鲸毫无惧色，嘴巴越张越大，这下汉钟离可慌了神了。正在危急中，突然传来韩湘子的仙笛声，那笛声悠扬悦耳，鲸鱼听了斗志全无，竟朝韩湘子歌舞参拜起来，渐渐浑身酥软，弹成一团。吕春阳挥剑来斩鲸鱼，谁知一剑劈下去，火星四溅，锋利的宝剑斩出个缺口，仔细一看，眼前哪有什么鲸鱼，分明是块大礁石。铁拐李却在一旁笑眯眯地说，莫恼莫恼，待我来收拾他。只见铁拐李向海中一招手，他的那根拐杖唰地窜出海面，铁拐李拿在手中一杖打下去，不料打在一堆软肉里，原来礁石已变成了一只大章鱼，拐杖被章鱼的手脚缠住了，要不是蓝采和的花篮罩下来，铁拐李早就被章鱼吸到肚子里去了。原来这巨鲸和章鱼都是花龙太子变的。这时他见花篮当头罩下来，慌忙化作一条海蛇向东逃窜。张国老拍手叫驴撒蹄追赶，眼看着就要追上，不料毛驴被蝎精咬住脚蹄，一声狂叫把张国老抛下驴背。幸亏曹国舅眼明手快，救起张国老，打死了蝎精。花龙太子输红了眼，现出本相，闪耀着五颜六色的龙鳞，摆动着七只八叉的龙角，张舞着尖利的龙爪，向大仙们猛扑过来。
七位大仙各显法宝，一起围攻花龙太子。花龙斗不过七仙，只得向龙王求救。龙王听了，把花龙太子痛骂一顿，连忙送出何仙姑，好话讲了105斗，八仙还是不肯罢休。龙王没办法，只好请来南海观音大士讲和，一场风波总算平息，八仙再也没有兴趣去游蓬莱岛了。大家都怪吕春阳节外生枝，才寻来一场懊恼。吕春阳笑着说，这事要怪何仙姑，谁叫她是个女的，又生得这么漂亮呢？